开始是发现嘎哥会常常咳嗽，带去看医生以为是感冒，抗生素吃了半个月，结果都没有变好，换了诊所，看了不同的医生，转去了内科做检查，最后转到了肾脏科，确诊是丝球体肾炎。医生说这个病是先天性的，病因有2个，基因或者是免疫系统的问题。医生说基因的话大概可以活1到2年，免疫系统的话大概可以活3到4年，是一个治不好的慢性生病。接下来只能尽量的控制他的症状，让他不会因为这个病然后生活得太痛苦，好好的陪伴他每一天。